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赵丽颖杂志封面美出新高度，传统文化演绎出绝美东方意境。赵丽颖的油画美人封面再次引爆话题，不仅因她天生丽质，更因上城市巧妙融合传统文化元素，赋予画面隽永底蕴。这背后折射出大众审美回归本土的趋势，是文化自信的觉醒。她的出圈是实力、机遇与时代共鸣的完美结合。赵丽颖又双若着登峰了。这次是上城市，则这本刊是真的拿捏住了流量密码。继上次的簪花封神后，这回又整了个油画美人。说实话，这波操作到底是姐姐颜值扛打，还是摄影师妙手生花？又或者暗藏着更深层次的 cultural shift？ 讲真，明星赶场子似的拍封面，早就稀松平常了。但能让人咂摸出点滋味的，屈指可数。就像你朋友圈里那些明星机场 look， 今天穿巴黎世家，明天跨爱马仕，后天直接把 Gucci 穿成高定。然后呢？一阵风刮过，谁还记得他们那天穿了个啥？但赵丽颖那张簪花图，当时可是图版级的存在，这回又来个油画仙女，确实有点门道。有人说，那是天生丽质难自弃，毕竟五官摆在那儿，随便咔嚓一张都是壁纸。这话不能说没道理，但也不能全信。娱乐圈里脸蛋能打的花瓶一抓一大把，为啥偏偏赵丽颖能频频出圈？这里面上城市的操盘功不可没。这次把人物和传统文化元素榫卯结合，既凸显了赵丽颖的姣好容颜，又赋予了封面一丝隽永的文化底蕴，这就显得格外出挑了。你瞅那些流量爱豆，恨不得把个大奢侈品牌的 logo 一股脑往身上堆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们穿了啥。结果呢？除了让人记住他们是行走的广告牌，啥也没留下。赵丽颖不一样，她拍群像图能完美的融入场景，没有那种高高在上的疏离感。一个含情脉脉的眼神，一抹沁人心脾的微笑，就足够让人动容。这或许也是为啥她的簪花造型能如此深入人心的原因，真实不做作。当然，也有人觉得这都是浪琴的营销鬼才在暗中发力。毕竟押宝赵丽颖做代言人，就凭这带货吸金能力，浪琴高层做梦都得笑出猪叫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品牌挑代言人也得讲究个门当户对。赵丽颖的气质跟浪琴那种典雅知性的调性还是挺合拍的。不过咱们也得跳脱出来，冷静地审视一下，为啥这种自带传统文化滤镜的照片现在这么吃香？搁以前，大家是不是更喊那种欧美风、时尚 icon？ 现在好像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寻根溯源，对本土文化情有独钟。这背后是不是也折射出咱们日渐蓬勃的文化自信？当我们一味地将这种现象归结为明星颜值爆表、杂志技艺精湛时，是否忽略了大众审美风向的转变？早些年总觉得外国的月亮比较圆，如今越来越多的人开始觉醒，发现自家院子里的花也别有一番韵味。这不仅仅是单纯的追星，更是一种深层次的文化认同与归属感。归根结底，赵丽颖的封神是内外兼修，水到渠成。她自身实力过硬，杂志善于挖掘闪光点，更重要的是，她恰逢其时地契合了大众审美回归传统文化的大趋势。这就像陈酿佳酿，只有摆对了位置，才能散发出更加醇厚的芬芳。下次再刷到类似的神级封面，咱们不妨多维度思考，这背后究竟映照着哪些社会变迁？赵丽颖最新一期杂志封面一经发布，便在社交平台上迅速刷屏，引发无数网友与时尚博主的热议。封面画面中，她身着融合传统文化元素的高定服装，或静立，或回眸，或轻抬下颌，每一个姿态都恰到好处地传递出一种东方女性的独特韵味。这不是一次简单的杂志拍摄，
而是一次视觉与文化的深度融合，是对东方美学的再现与再创造，也是赵丽颖艺术生涯中的一次重要突破。从视觉构图上来看，整组封面照片色彩压制，层次丰富，背景以中式建筑、山水纹样、墨染晕影等元素铺陈，仿佛将人带入一幅水墨画中。赵丽颖在画中不再是单纯的模特或女演员，而是一位传神入化的画中人，将传统文化的静谧、柔美与深邃气质具象化地表达出来。她的眼神不再只是面对镜头的摆拍，而是仿佛透过时间与历史，与观者达成一种无声的文化对话。这种美并不张扬，却格外动人。赵丽颖从不依赖过度包装，也无需依靠浓重妆容，她本人的气质便足以撑起整个封面所要传达的文化氛围。而这正是东方美学的一种核心精神，含蓄而有力，温婉而坚定，内敛中自有锋芒。在这个被流量、短视频快节奏主导的时代，她用一组封面给人们提供了一个可以慢下来的审美空间，让我们重新发现真正的美并不浮躁，而是深沉的、有根的。不可否认，如今很多明星的封面作品越来越追求视觉冲击力，常常用夸张的妆造和姿势来博取眼球。然而赵丽颖选择了一条截然不同的路线，以文化为轴心，以气质为灵魂，拒绝浮夸，用简约表达丰富，用东方元素讲述内在深度。这种高度的审美自觉，既展现了她对自身形象的清晰定位，也体现了她对中国传统文化的由衷热爱与敬重。其实这并非赵丽颖第一次在时尚领域融入传统文化元素，早在几年前，她就曾多次以汉服、旗袍或带有中式刺绣、流苏等细节的服装亮相红毯，出席活动，甚至在影视剧中对传统服饰的呈现也格外注重质感与细节。而这一次的封面，更是她与文化深度共鸣的集大成之作，不再仅仅是形式上的穿传统，而是精神气质与视觉表达的双重统一，是形神兼备的东方意象。为什么她能够做到这一点？这或许与她自身成长经历密不可分。赵丽颖出生于河北农村，自小便在传统环境中耳濡目染，身上始终带有一种本真的、朴素的、向内生长的气质。她并非一开始就被包装为贵气千金或时尚宠儿，而是在长期沉淀与积累中一步步构建起属于自己的审美体系。她懂得什么最适合自己，也愿意倾听内心对于美的理解。也正因此，她在面对传统文化时，不是以一种疏离的、猎奇的姿态去接近，而是用真诚与谦逊去拥抱。当我们谈论传统文化与现代时尚如何融合时，赵丽颖的这组封面无疑给出了一个绝佳的案例。在服装浪潮中，95后艺人如雨后春笋般涌现，每年都有无数新面孔登上舞台，又在短暂的聚光灯后黯然离场。而在这场充满竞争与喧嚣的娱乐博弈中，王一博却以近乎异类的姿态，稳稳站在 C 位多年，从未被时代遗忘。他既是奖项争议的焦点人物，也是商业价值的常胜将军。人们质疑他，讨论他，关注他，但却无法忽视他。他的一举一动、一部作品、一场演出，甚至一句发言，都足以掀起舆论浪潮。他是怎样在争议中前行，又如何在商战中屹立？或许正是王一博身上的复杂性与确定性，让他成为了95后艺人中的特殊存在。奖项是演艺生涯的荣耀加冕，也是外界衡量实力的标准之一。然而，王一博的奖项之路并非一帆风顺，从无名到热烈，从男配角到男主角，他的每一次入围，每一次落选，都伴随着极大的讨论热度。支持者认为他演技不断进步，有作品，有票房，有热度，理应获得行业肯定。而质疑者则坚持演技不过关，靠粉丝投票刷上去，资本捧人的说法。这些争议某种程度上也放大了他所处的位置，他不是一个可以被忽略的小透明，而是必须被认真对待的存在。
因为只有那些真正走进主流视野的人，才会受到如此多维度的审视。然而，奖项只是一个层面，比起奖项的荣耀或遗憾，更值得探讨的是王一博的稳。在当今娱乐圈，稳定意味着稀缺。他可以在影视、音乐、综艺、代言、赛事等多个领域同时展开事业，且每一条赛道都能跑出成绩。比如《追风者》的热播，不仅刷新了央视年轻男演员的剧集数据，也再度印证了他在正剧领域的可塑性。热烈的票房与口碑双收，让人看到了他在银幕上的张力。同时，他还坚持摩托车运动，拿下亚洲赛事冠军，展现了不止于一人的形象。这种多线并进的能力，正是如今娱乐圈极为罕见的特质。在商业价值层面，王一博的带货力与品牌粘性早已被多项权威数据认证。各大国际奢侈品牌对他青睐有加，不仅是因为粉丝体量，更因为他所展现出的个人风格、稳定输出与社会影响力。他的代言广告常年稳居曝光榜首，合作品牌遍布时尚、科技、生活等多个领域，形成了一种独特的王一博生态圈。这种高适配性使得他能够从小众品牌带红至大众品牌，也能为国际大牌注入年轻化与本土化的气质。一个人如果只是红，也许只能短暂成为潮流，而如果他能赋予品牌新的语言，那便是价值。不过，我们也必须承认，正因为王一博处在 C 位，他所受到的要求与标准也格外严苛。他必须在镜头前永远保持得体，在每一个表演中不断进阶，在每一次争议中自我消化。他面对的不是一两句批评，而是成千上万双眼睛的紧盯。对一个出身偶像团体、年纪轻轻成名的人而言，这种高压并不轻松。但他似乎从未试图逃避，哪怕在争议最猛烈的时候，也从未消失或人设崩塌，而是用一次又一次做事的姿态回应外界。这种不辩解、不炒作，靠实际成绩说话的风格，或许正是他能在嘈杂时代中屹立不倒的根本原因。纵观王一博的发展路径，他几乎代表了新时代偶像演员的升级版。他没有完全切割粉丝文化，但也不依赖粉圈话术。他不沉溺流量游戏，但又懂得如何利用热度转化价值。他的身上融合了传统艺人的沉稳与新时代青年的活力，也拥有主流平台的肯定与市场端的热捧。这种中间地带的身份，也使他成为连接多元受众的桥梁。或许正因如此，他能被央视力捧，也能成为时尚圈宠儿，还能在街舞、赛车、公益等领域自由穿梭。换句话说，他的核心竞争力不只是红，而是稳、广、深。如果说奖项是一种认可，那么市场就是一种验证。王一博从未主动给自己贴实力派或演技派的标签，但他始终在努力靠近那个方向。他演过偶像剧，也拍过主旋律，跳过舞台，也演过卧底，可以帅气，也可以狼狈。他没有躲在舒适区重复自己，而是在不断破圈中证明自己。这种愿意承担、愿意挑战的态度，正是当下许多艺人所缺乏的。而观众也在这种不断的自我挑战中，看到了他的成长，看到了流量也可以成为力量的可能性。当然，作为公众人物，王一博身上仍然有提升空间。演技的打磨、表达的成熟、社会议题的摄入，这些都是未来可拓展的维度。也正因为他还在成长阶段，所以每一个进步都格外珍贵。很多人对他的关注，不只是出于粉或黑的立场，而是真正在关注一个年轻人如何在光与影交织中前行。他不完美，但也不假装完美。他在被质疑中成长，也在被赞赏中保持清醒。这种真实，或许才是他最吸引人的地方。写到这里，想和每一个正在阅读这篇文字的观众、粉丝说一句：在喧嚣娱乐圈中，我们常常被各种声音左右，被榜单、评分、热搜引导判断，但我们也有能力静下心来，去看清一个人真正做了什么，
成为什么样的人？王一博的故事还在继续，他的高光与低谷并存，荣耀与争议同在。但我们愿意相信，在这个复杂的行业里，依然有一些人用笃定与韧性，一步一步走出属于自己的路。也许未来的奖项还会有遗憾，也许市场的风向还会转变，但只要他继续专注、坚持、不懈地输出作品，观众自然会给予最真实的回应。那些路过的流量终究会散，但那些脚踏实地走出来的成绩会留下痕迹，构成一个演员、一个艺人真正的价值。所以，请继续关注作品，关注努力的人，关注那些在质疑中坚持自我、不喧哗却有声的人。也希望你能像王一博一样，在自己的领域持续探索，不断成长，无畏前行。